清晨的4点半，G25 长深高速由南向北，目前在杭州富阳境内，东方露出了鱼肚白，新的一天开始了。我们前面转杭州绕城，走杭州绕城西线，然后再转练航，往东，再转长泰往北，苏州绕城。然后从苏州绕城的西山下来，到达苏州胥口的第一个卸货地。过了杭州，往杭州的东北方向，就是美丽富饶的杭嘉湖平原，一马平川。前面进入德清境内了。所有在这个所谓的秩序下受到盘剥、受到欺压的国家、民族，将会继续悲催。所以我说，俄罗斯不能输。当然，我也相信俄罗斯不会输，这是我的看法。观音桥枢纽。我们前面要转长泰了。前面这个车后桥移位了，很难开啊。上午的6:40，哇塞，好多车啊！上班的早高峰又要来了。
哎呀，这个天啊，又开始下雨了。过收费站后，立即右转。302.18元。这个是从桐庐的富春江上来的。昨天在建德装完货，走了一段320国道。天堂苏州，最美吴中。吴中的孙武路。继续行驶5公里。到了，这里就这一个小托盘啊。我们昨天在那里时间也紧张，装了3架货在那一家，我们来对一下型号，心里有个底，不能弄错了。叉车，请注意。好嘛，自主卸货。叉车。卸下来了。对一下型号。差点搞错了，跑这里面好几家人家。好了，卸完了，卸好一定要拍个照片，拍个视频，留证据，你知道吗？万一等会儿说你送错了，又是乱七八糟的。我们接下来去城北工业坊，哎，这个货有点远啊，1个小时1刻钟，41公里。终点在货车限行路段，请即将向右前方进入右转专用道。这个活儿不是我们干的活儿啊，昨天是没办法的。昨天一开始定第一个是定了这个第一个装的那个7吨到晋江的，后来定了一个3吨多到南通的。然后1吨多到南通的，3票南通的，没想到往苏州这边来了。后来那个3吨多饮料，他两个人发的，你懂吗？一个公司的两个人发的，实际上我在那个人前面订的，但是可能我也搞不懂，最后把我给退了，退了没办法了，那只能有什么货来什么货了，那就装了这个货。装了这个货，后来又订了江阴，在建德装的那个2个托盘，没办法，这个有的时候计划不如变化快，没办法，这个活真的不是我们干的活啊，这四米二能干的活啊。走一段高速。23.75元。
积水了。冲啊！冲啊！我的娘哎！要货了。看这雨下的，搞定了。接下来去江阴啊，82公里。这里卸货还是蛮顺利的，提前把叉车叫好，到了就卸了。来到沪宁高速的苏州，即将靠右行驶。前面进无锡了，堵起来了，这小车子一堆一堆的，太可怕了。这个东桥到无锡这一段啊，是一直堵啊。哇塞，急促不做花大代价了，请梅西代言的。我们从京沪的黄塘下来了，到厂里还有10公里。即将在红绿灯路口右转。79.5元，80块钱。11:01。到了江阴厂，就这个两拖啊，好，好像过来帮我擦了，说是要到12点才上班，卸货了。11:20，卸完了啊。江阴的这个两头卸完了，这有些师傅还是蛮好说话的，谢谢，真的。
这个你要等到一点钟又是半个多小时过去了。接下来去张家港的金港，一个小时四十二分钟出发，全程四十二公里，大约需要一小时一分。济南大道，长山大道，江阴大道，世纪大道，芙蓉大道，条条大道，右转，张家港的香山。哇塞，这个门楼大起来。左转。哇塞，12:45了，到了。1:10，车上还有一票晋江的，一票南通的。看看刚刚回头已经报警了，看看停了多久，43分钟。可以了，现在去晋江啊，回江北了。这一下雨啊，这个路面都坏了。天晴了，养护工人又要忙了。江阴的城张一级公路啊，我们向西直接到江阴上金沪，过江阴大桥到晋江。下午1:40，来到了京沪的江阴。冲棒大神，应该是超限了。哎，给他上了。
上快两点了，来到了晋江。过个大桥又要100块了。101.95。晋江这边有好几个转盘啊。四处环道250米后右转。当年我跟师傅学徒的时候，老是搞错。前方路口直行200米后右转。2:01进场了。不知道这边卸货怎么样？这次挺好了，下雨啊。趁着下雨把我这个老伙计给擦擦，准备卸货了。还好有这个棚子。那你运气啊，那放放搞定了，好好好，我来把车子倒掉。喂，你好，我有个10桶货送过来，我问一下你那里几点钟下班啊？我们这里4:30下班。哦，那早上几点钟上班？早上8点上班。哦，行，那我明天一早送过去吧。哦，好的。嗯，好好，再见，再见。送过来。嗯，好好好。嗯，好。已经是3:22了，他那边4:30下班，1个小时开不过去了，我要开过去要2个小时，直接回家了，明天早上送过去。江平公路，我的娘哎，这个雨太大了。这个考虑来还考虑去啊。最后还是决定直接到南通的卸货地了。外面下着大雨，回家太折腾了，明天还要起早。今天晚上直接到卸货地等，明天卸货。卸完货，刚刚接到通知，明天有一车纸箱去台州。这个今天。实际上卸货还是蛮顺利的，包括刚刚卸的这个7吨货，比想象中要顺利多了，卸货也蛮快的。为什么来不及呢？我认为还是我的战线拉得太长了，但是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。一开始订了那一票南通的货被退掉了，那不得已为之定了苏州那个3线。这个一车运费4装7卸，总共2900块钱，技术服务费去掉50块，还有2850。这个昨天一个物流老板，发货的一个物流老板，他问我
说你这样跑零蛋配核算吧。然后我就跟他聊了一聊。后来我晚上我自己也在想，反问我自己，每次配零蛋跑这么多路，花这么多的时间，真的值得吧？你们认为合算吗？好了，这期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拜拜。